小帅在大山迷了路，竟碰上了不干净的东西，他拔腿就跑，狂奔3个小时来到山下，却坐上一辆通往阴间的公交，里面不但空无一人，驾驶员也装扮诡异，一声不吭。汽车开进隧道，一双惨白的手掌伸了出来，窗外的怪物死死地盯住了他，而另一边的窗户也被妖怪团团包围。小帅之所以一个人出现在这种鬼地方，还要从3天前的祭祀活动说起。小帅的父母离婚了，他跟着妈妈来到乡下，和有点老年痴呆的外公一起生活。但小帅在这里并不受同龄人欢迎，总是被欺负。这天晚上，村子里举行祭典，但凡被选上的孩子，都会给一个麒麟送子的称号。传闻只有麒麟子才能拔出天狗山封印的圣剑，还有拯救世界的力量。麒麟高高跃起，张开大嘴，正好一口咬住小帅的头。小帅莫名其妙成了麒麟勇士，但小帅一直以来都是其他小孩眼中的胆小鬼，对他选上麒麟子的事也是毫不服气。放学前，小帅又被几个同学堵在教室里，他们嘲笑小帅是胆小鬼。外公来接他回家，路上问起大天狗山，外公看着远处的山，给小帅讲了一个本地传说。在很久以前，有一个特别凶残的大天狗，专门抓小孩。后来一个麒麟勇士收服了他，并把神剑留给大天狗，命令他守护村民。从那以后，被选定为麒麟勇士的人都要爬那座大天狗山取回神剑。不服输的小帅偷偷上了大天狗山。大天狗山树木繁茂，越往前走越阴森，甚至开始出现小动物的尸骸。小帅走得心惊胆战时，耳边突然响起诡异的声音，像是怨鬼索命般，吓得小帅连滚带爬的下了山。刚好一辆巴士驶来，小帅只顾匆忙上车，突然一个面色清白的怪物正在车外对小帅扮鬼脸。小帅猛地发现车子四周围满了长相恐怖的怪物。正在小帅崩溃时，妖怪又一下子全都消失了。但脚下这个萌萌的小东西提醒小帅，一切都是真的。小帅将他带回家悉心照顾，还将自己的牛奶都喂给了他。这才打探出眼前的妖怪叫小莫。原本他们是个巨大的家族，却被突然出现的机器怪兽给俘虏殆尽。而这幕后的最大 boss 竟是个身穿西装的人类。因为某种原因，他妻离子散，但他却将这一切都埋怨在人类的铺张浪费上。他将许多的妖怪囚禁起来，利用妖怪的野性作为原料，再把被人类丢弃的垃圾身上的怨气提炼出来，炼制出受他控制的怪兽。这天，小帅带着小莫偶遇了东京来的记者，他正在做妖怪文化的专题，于是便和小帅攀谈起来。交谈中，记者讲起了自己幼年遇见妖怪的经历。记者猜想，也许长大后就看不到妖怪了。果然，记者一直都没发现小莫。晚上，小帅看到了外公的留言，外公现在竟然在大天狗山上。他好像也听到了外公的呼救声。为了外公，他只好再次走进大天狗山。夜晚的大天狗山更显阴沉。这时，手电突然熄灭，受到惊吓的小莫一下就跑没影了。小帅慌忙呼喊小莫，跌跌撞撞中看到一个水池，水面突然伸出一双绿色的手，把小帅往水里扯。好不容易挣扎着逃出，惊魂未定间看到了温柔的姐姐，没想到转过身的姐姐竟然没有五官，小帅快要崩溃了。正在这时，场景变换，眼前出现了一栋房子，想都没想，小帅就往房子里冲，发现房子中有一个病弱的女人。结果还没等小帅说几句话，那女人一声咳嗽，竟然把头咳掉了，脖子无限伸展，像蛇一样柔软无骨。小帅吓得肝胆欲裂，推开门却发现门外的妖怪更加恐怖，这一切都超出了小帅的认知。小帅正想不管不顾地逃回家，这时外公的呼救声又传来了，小帅又折回来救外公。忽然一个浑身红色的人跳出来，一把抱住小帅，告诉他通过了麒麟勇士的考验。神经放松的小帅恍惚间跌落瀑布，醒来时发现自己躺在美女怀中，那大白腿看着流连忘返，身后那绿皮肤的妖怪就是要拉自己下水的那怪物。自己的好朋友小莫也在这里，但幸好这几只妖怪都没有恶意，只是在考验小帅。温柔姐姐是合姬，红色的人是山神，他们3个妖怪带着小郑去往大天口的洞穴。而另一边，已经复活的千年魔人加藤宝剑早就派人来搞破坏了。加藤宝剑曾是日本帝国的军人，但他后来化身魔人，致力于毁灭人类，凭借各种怨恨一次次重生。在《帝国物语》中，他因战场上死人的怨恨复活，并且是造成关东大地震等一系列灾难的罪魁祸首。而在本片中，则是凭借人类抛弃物的怨恨情绪复活。为了增强自己的力量，他还将那些废弃的钢铁机器和人间妖怪一起熔炼，形成了强大的钢铁怪物。而疯狂仰慕加藤的雅姬为加藤鞍前马后，期望着最后能在大炼火中和加藤融为一体。就这样，想要获取大天狗力量的雅姬和来取神剑的小帅一行人碰个头。在大天狗洞穴里，大天狗正将神剑交给小帅时，巨大的钻头从头顶钻下来，雅姬带着钢铁怪物出现。小帅见此吓得弃剑而逃，他以为武艺高强的大天狗足以对付他们，但雅姬太强了，大天狗竟然凄惨落败，被雅姬抓入钻头。一看大天狗都被抓了，那么只有麒麟勇士能与之一战了。但神剑还掉落在不远处，为帮小帅拿回神剑，小莫落入雅姬之手。听着小莫痛苦的惨叫，小帅这才勇敢地拿起神剑。神剑在手，小帅有如神助，轻松就打败了钢铁怪物，但却在面对雅姬时心生退意，直接把神剑向雅姬掷过去。
刚刚还无往不胜的神剑竟然断成2截，离了麒麟勇士的神剑就是一根废铁。小帅一行人再无仰仗，眼看就要受死。危急时刻，雅琪突然被加藤加急视频电话叫走。逃过一劫的小帅一行人来到妖怪聚集地，面对断掉的神剑，一屋子的妖怪都在出主意。妖怪中有一个叫一条棒的修剑士一把好手，肯定能修好神剑。用天眼探查之后，他们发现一条棒被加藤抓住了，旁边还有一起被关押的小莫。事不宜迟，为修好神剑，也为这些被抓的妖怪们，小帅决定立马启程去往加藤的大本营。当得知要和加藤宝剑敌对时，妖怪们一个个如临大敌，借口遁走。只剩红山神合击合同，以及一位属红豆腿麻没法离开的小豆，还有被合同强制留下来的布条妖怪。日本文化中，小豆也叫喜豆妖，一般出现在河边会发出洗豆子的声音。如果有人好奇走近，就会落入水中。得知加藤已经去往东京了，他们立马动身，可这飞行的速度实在太慢，最后他们是搭飞机去的。小莫在监牢里见到了一条棒，他请求一条棒逃出去为小帅修补神剑，正好碰上雅基打算把一条棒投入大火获取能量，眼看一条棒就要被抓住，关键时刻小莫牺牲自己，换取了一条棒逃出升天的机会。悲痛的一条棒流着泪为小帅修好神剑，全副武装的小帅向加藤大本营冲去。而此时东京已经完全陷入黑暗之中，加藤正在吸收整个东京的怨恨愤怒。神剑加持之下，小帅所向披靡，把钢铁怪物打得节节败退。与此同时，日本各地的妖怪听到一条谣言，东京要举行一个盛大的祭典，于是众妖浩浩荡荡从各地赶来。看到合同和机器怪物搏斗，还以为是祭典项目，激动万分。外边一片混乱，小帅则在废弃建筑中找寻加藤的踪迹。突然眼前冲来一只钢铁怪物，他看到了怪物脚上的绷带，是自己亲手为小莫绑上的。这只怪物竟然是小莫，可他已经完全丧失理智，小帅只能含泪斩杀了他。他心中战意满满，暗下决心一定要打败加藤。这次在面对雅基，小帅手持神剑威风凛凛，速速 KO 了雅基。尽管小帅所向披靡勇猛无敌，但在面对加藤时依然不堪一击，几招之下就被打得倒地不起。加藤现在只想跳入大火中变得更加强大。身后雅基满怀欣喜地跟上来，终于可以和加藤大人融为一体了。但没想到迎来的却是一柄洞穿胸口的长剑。吸收完最后怨气的加藤转身就要跳入大烈火之中，但就在这时，红豆随着加藤一起落入大烈火中。红豆辟邪驱魔破坏了加藤的融合，大烈火爆炸，蘑菇云升起，钢铁怪物全都变成了散落一地的零件，而加藤也不知所踪。终于胜利了。秋去春来，时光匆匆而逝，小帅长大成人，随之也失去了看见妖怪的能力。加藤又一次复活了，不过这就是另一个麒麟勇士的故事了。妖怪大战争被称为妖怪版的哈利波特，在日本大获成功，经济飞速发展，资源浪费越发严重。从影片中那些包含怨气的垃圾场就可以看出来，将日本传统文化中的麒麟送子、百鬼夜行给大家讲了一个正义战胜邪恶的环保故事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港风港影，咱们下期再见。